我星辰，完全凭直觉觅对象，模糊地迷恋你一场，就当风雨下潮涨。如果真的太好，如错看了都好，不想证实有没有个倾慕，是无力，但有心安慰，像戏，谁又会似我演得更好？从眉梢中感觉到，从眼角看不到，仿佛已是最直接的裸露。是无力，但有心暗来冥王，谁说这算是情愫？